日文千万字，大家每天大家做回来捌一字。咱新闻定来讲，一顿茶高笑，这个意思就是差一丝啊，差真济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，这一字就是差。读作差，这是文音，差就是无同。像咱讲差别，另外差冇错误意思，像咱讲差错。啊，若是差冇卡骚无好意思，像咱讲品质无好，就会讲品质差。那是无够，咱会讲差寡济。另外，咱生活中会讲药啊，食了有较差无？这个意思代表讲有啥物无同无，有较好无？这里白音读作车，就央求意思，像咱讲车客。啊，若是读作喘，变作招精的意思，咱讲招喘。读作差，就江苏康奎意思，像出张，冇人讲出差。带大家做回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读作无精差，意思就是无加嘛无减，嘟嘟啊好。另外，这个意思冇无要无紧无差的意思。第二个词读作杂七啊工，代表讲无固定无正式的工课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，阿明过去捌兼着咯，脚步打叉，即马已经改过，你咧兼做杂七啊工。有咧要讨谈过生活，伊认为讲食啥物头路拢无精差。今仔日小解即一字差，这是文音。另外白音会当读做车、喘或者是猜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